原标题：溥仪远渡东洋谒见天皇裕仁的老照片。日本文臣武将出席迎接，今天为各位读者朋友们分享的这一组图组，是来自于1935年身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谒见天皇裕仁的老照片。通过这一组照片，我们可以来回顾一下这段历史。1935年4月初，受日本天皇裕仁的敕令，伪满康德皇帝溥仪东渡日本谒见。此时的溥仪虽然经过第三次登基成为了伪满皇帝，但事实上已经沦为了日本的傀儡，从而在身份地位上和天皇裕仁对比犹如君臣。而这场谒见之旅，说得好听点是出访，但本质上却是一场耻辱的谒见。接下来就让我们去看看1935溥仪远渡东洋谒见日本天皇裕仁所拍摄的那些照片。照片拍摄于1935年4月2日，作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接见天皇裕仁期间，在长春当时为新京火车站登上自己的皇室专列，伪满群臣站立在一旁目送他们的皇帝。照片拍摄于1935年，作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接见天皇裕仁期间，溥仪从长春乘坐专列到达了大连港，再由大连港登上日军准备的御召舰。照片拍摄于1935年，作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接见天皇裕仁期间，裕仁到达了日本横滨港后，日本派出了文臣武将接待裕仁，为首的接待官是致富宫庸人。此后溥仪从横滨乘坐专列到达日本东京中央火车站，日本天皇裕仁亲自前来迎接。照片拍摄于1935年，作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接见天皇裕仁期间，溥仪在致富宫庸人的带领下参观了位于东京的神社。照片拍摄于1935年，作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接见天皇裕仁期间，溥仪和日本天皇裕仁同坐一辆马车，他们要前往东京代代木练兵场观阅东京禁卫师团的练兵仪式。照片拍摄于1935年，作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接见天皇裕仁期间，溥仪和日本天皇同坐一辆马车。照片拍摄于1935年，作为伪满康德皇帝的溥仪远渡日本接见天皇裕仁期间，溥仪和日本天皇到达代代木练兵场观阅东京禁卫师团的练兵仪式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